Super Girls 的队长阿卡赵慧珊这天为代言的瘦身产品拍摄广告。别看阿卡现在这么瘦，觉得她代言瘦身产品没有说服力。原来她也曾经胖过。最重的时候是大概127，那个时候我自己也吓了自己一跳，但现在104，可能你会觉得我已经很瘦，因为你们看不到我本来的一些归属的一些你看不到的肉，那个脂肪，组织在那个大腿的内侧，还有那个屁股放，你们看不到。因疫情影响，不少人都多了留在家，阿卡也不例外，但她依然很积极运动。我喜欢夜跑，在晚上的时候在海边跑步，那个很舒服的，出一身汗。然后在家里面可能就做一些重量的，因为我上半身的肌肉，我想线条多一点点，所以现在做那个 weight。有“我爱你”谐音的5月20号刚过不久，虽然阿卡目前单身，但她就说不心急拍拖。520嘛，那个就是大家也把我放弃了，所以就没有一个人，半个人也没有。他们跟我说这个日子，现在的还是一片空白的，但是我真的觉得没有关系，真的不用为我担心。有一次有一个朋友，他 message 我，突然之间我很担心你。我觉得我发生什么事了？他说其实你现在还没有男朋友，其实不如我介绍一些给你吧，这样子。那我觉得哎呀没有必要啦，因为我想找一个就是结婚的对象，我觉得遇不到不要紧。上个星期看一个风水的师傅，他说的就是你要多一点社交的。对，他说如果你要多一点哈，可能什么是桃花运这样。对，那我会听他说，少一点待在家吧。